快点让开，快点让开，我刹不住了，快点让开，拿着你让边边上。你干嘛呀你？我刚买的新车啊。不是，你买一个小孩子的车干嘛呀？邻居家拿来当废品卖了，我觉得它还可以，我就把它买回来了呀。你不是没有钱吗？你哪里来的钱买的？不要给小雪说，我把她的天麻拿去卖了，然后来买这个车了。哎，不是，你把小雪天麻卖了，你买这个破车呀？这个不是破车呀，可好玩了。那你自己玩吧。哎，对了，怎么了？你那个姐，她有没有在家呀？我不知道，应该去地里面干活去了吧？哦，那好吧。哎，男神，啊，怎么了？要不你把我推上去吧。我才不推你嘞！你推我一下嘛，这里上坡累死了。你上坡累，你就扛回去嘛。哦，扛着更累，你把我推上去，要不你把我推上去，我带你去找小雪。那好吧。嗯，好的。那你坐好。嗯，好，走了。啊哦、我服了你了，真的。可好玩了。男神，上车来，我们一起坐着去找小雪。你这个车你让我坐哪里啊？站在这里嘛。不，你让我站这里啊？对呀。啊，那算了吧，我还是自己走路吧。浩哥。哎，小雪。浩哥，你来了呀？对呀，我来你家里面找你，你没在家。你弟妹她非要骑这个车带我来找你。弟妹，啊，你哪里来的车子？不要管这么多，我是过来帮你捞红薯的。男神，我答应过你，我要帮他干活的。我今天帮他拉红薯了哟。哎，可以，今天表现不错嘛。浩哥，啊，我们走吧。哎，小雪，啊，你能不能让我帮你背一次啊？啊，不用，马上到家了。哎，男神，啊，你过来推我一下。我为什么要推你啊？我拉这么大一个红薯，这么重。你这红薯，它重吗？对啊。你看你姐她背这么多她都没说重，我能跟她比吗？她大力气大得跟个牛似的。反正我不管，今天你不推我就不回去了。哎呀，你真的你下一次你不要跟我来了，你真的你出来你完全就是一个负担。哎，来帮别人。小雪快点让开，我这个大车上不住。哎哎哎呀呀，拿着怎么回事哎你怎么回事嘛？你怎么对的嘛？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刚才手松了一下。我人都还在这上面，你手怎么可能会松呢？你看我衣服这些鞋子全部都弄脏了。你人没事吧？我人怎么可能会有事嘛？我这个身体随便抓一下能有什么事吗？啊，你人没事就好。你衣服裤子脏了的话，你去洗一下嘛。我不管，我的衣服裤子全部都是小雪给我洗的。哎呀，天哪，男神，你今天怎么了？过了。你看，我今天刚买的新车，你把我大灯都给我弄坏了。什么叫我把你大灯弄坏了？你这个大灯以前就是坏的吧？你看刚刚摔的这家，你手松了才摔坏的。你看嘛，怎么办嘛？你看我今天刚买的。啊，那你说已经摔坏了怎么办嘛？我不管，你赔我一辆新的。啊，你确定还要这个车吗？我也不建议你帮我买一台更好的。哎呀，真的啊，我今天算我惹到你了。走吧，我给你买一台新的。哎。